现在呢，老师呢就示范一下哈，如何用这一个我们的这个刚刚介绍的这个呢美工刀来切出了一个像呢有点像鸡蛋一样的感觉。虽然哈不是这个很漂亮的边缘，但是呢可以切出来这种感觉哈。那再加上渐层的效果，就直接做出来了。好，就这样子啊。首先的话，我们先画一个椭圆啊，用椭圆工具直接拉出来。好，拉个鸡蛋。好，拉出来上个灰色，就这样哈，灰色这边边框取消掉啊，这不过边框等一下取消啊，等一下先不用取消，就用什么呢？我们裁切工具里面的什么呢？美工刀啊，裁切工具里面美工刀这里点下去之后的话，你就直接切3段，上面直到边缘处哈，这边啊，直到的边缘处边，按住滑鼠左键不要放，就这样。好，直到这边放掉。下面再切，好，直到这边放掉。这时候用选取工具点上面，上面就删掉，这没有用。啊，上面删掉没有用哈。好，点到里面这一个上什么呢？我们的渐层色啊，渐层填色对话方块直接点下去。我们用什么呢？圆形。颜色的话呢，可以改深一点啊，深一点。角度呢，没关系，现在不知道啊，你就按确定。好，一个出来哈。第二个也是一样第二个在这个地方哈，这个里面的颜色哈，这边里面的颜色哈，这边我们把它的颜色哈这里深一点，深一点会比较好看。好，深一点。外面的颜色呢，好给它淡一点哈，里面这个地方好一样，用我们的渐层在这边线性，你把它改成什么圆形啊？颜色呢稍微淡一点这样。好，这样出来了，对不对？出来了以后呢，我们在这边的光影用我们的互动式填色工具填一下，好，拉到这里来，比如说像这样，这里我要亮一点。好，接着下来点里面，里面这个右下角亮一点，左下角呢这样，好，就像这个样子哦。好，就这样出来了啊，你就直接拉，你要这样子也可以，你要这样，但是光源哈，老师会在这个位置，为什么呢？这个反光位置啊，你想象光线如果照到这里来，这两边会受到什么呢？光源的亮度哈，这边。好，那这样子呢，把它拉出来，拉出来了以后呢，把这个呢选取工具按下去，把这两个同时框住，啊，这两个同时框住哈，指到这个叉叉，按右键取消外框，哎，就做出来。其实说实在的，它就是切割出来的，也没什么的啊。但是利用这个呢，利用什么呢？渐层的这个效果做出来的感觉，就觉得好像一个蛋壳破掉，一个立体的感觉。事实上，它其实是一个平面的效果哈。所以老师还说过什么呢？渐层很重要，你只要会用渐层，很多地方的一个应用会更立体啊。来，同学试试看，用我们的这一个呢美工刀工具啊来切一个呢立体鸡蛋。